现，如果你问我两年后的今天有没有可能结婚，我一定说不可能。但是在遇见你之后，我开始喜欢两个人的生活，喜欢跟你在一起，喜欢陪你看电影，喜欢跟你在家看电视。我已经不期待单身的生活，我期待是我们两个未来共创的未来。以后我会好好照顾你，请你不用担心。Sandy，我爱你。都吵吵闹闹，但是还是很高兴认识你。像我们有时候会常吵架，但是经过那一段时期，我觉得是越来两个相处是越来越好。那也紧张一点，只是我的面子。你的车子也你的，都你的。正伟，我将珍贵的这项礼物来交托给你，啊，拜托你，爱非常的珍惜。我甲玉婷的妈妈交代你的这项同珍贵的宝物，希望你爱疼惜。谢谢你，谢谢你们愿意将它交到我手上，那我会好好照顾它。两个彼此珍惜，互相扶持，走向未来。啊，谢谢妈，谢谢妈。虽然你平常真的超级爱念，又很爱控制我们，但我知道你是为我们着想，为我们好，就是都会往很远的方向想。但是我希望你现在开始可以对我放心，就是未来要成家，所以你可以不用再观望这么多了。就是你可以放心，就会让我自己就是做好自己。我相信我可以当一个好太太，然后也可以跟正伟互相扶持。谢谢你们生我养我到这么大，给我这么好的生活。
幸运我可以碰到你，碰到你的时候我就知道你会是注定要跟我结婚的那一个人。因为我很任性，我吵架我绝对不会认输，我也不会说对不起，可是遇见了你我愿意这么做，我就知道我自己是真爱了。我们两个在一起或许有很多波折，路也没有想象中的平顺，还好我们没有放弃对方，坚持牵着手走过。你知道我并不完美，却愿意无怨无悔的爱我，竭尽所能给我最好的，我真的很感谢，也谢谢你这一路一直支持着我的梦想，在我后面当我的依靠。最后我想说，我也会是你的后盾，无论未来富有或是贫穷，我会是你的依靠，所以放心做你想做的事，我永远支持你，我爱你。